不行，我怎么办？在最新一期的某明星夫妻真人秀中，吴京上演猛男撒娇，非要老婆亲亲当封口费，真是太甜蜜了。其实，在之前的节目中，吴京就不止一次的撒娇卖萌。嗯，还是困，睡呗，困就睡吧。这个埋着俩人还。两口子这还挺浪漫的。我媳妇儿不是喜欢的我带你去看天荒地老，在阳光灿烂的日子里开怀大笑，在无忧无虑的时光里慢慢变老。把包袱放下，快点。那双眼动人，笑声更迷人，笑声更迷人。这样的吴京，你爱了吗？